首先先把这四颗螺丝取了，第二个把这个刹车这边调松一下，调松一点，也松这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松两个口对着，两个口要对着，然后有个缝，嗯，要拔出来，右手要捏着，要捏着它的刹把弄出来，好，这个拔出来了，这里用那个吹风机吹一下，太烫了，嗯，让它凉一下之后再来弄。那本来要拿个纸还是什么？要拿个纸还是什么东西？对，把它拆了。好，这个就拆掉了，拆掉了，然后重新拿一个龙头，重新拿一个龙头把它上上去。对，拿一个对接上去，把这个放进去，好，怎么装？把这四颗螺丝上上去，把这四颗螺丝上紧就可以了。把它拧紧，拧紧之后把这个位置刹车这里的把它拉，把这个扭紧，可以了，龙头就这样换。